今天去露营哦，快去收拾东西吧，最快的有奖励哦。恨不得把家都装进去。这种问题坐到车顶上吧，我还是在家复习。我可不想跟你一样。别怕，我们有赛力斯旗下的蓝电1.5电混中型 SUV， 看吧，带再多也装得下，开着也顺畅，油耗还很低，越开越省钱，日常通勤和长途自驾都合适。外观也很漂亮的。那么露营能看电影吗？当然可以啦，它有对外放电模式，等会我给你们烤肉好不好？好。系好安全带，咱们准备出发了哟。那你们注意安全哦。哎，什么注意安全？我还没上车呢。